今天教你我开店多年的夏日限定甜品——糖花荔枝冰奶。首先，把牡丹荔枝花果奶昔倒进保鲜袋里面，只需要冰箱冷冻1个晚上，用擀面杖敲打几下就能做出超冰爽的荔枝风味冰沙。关键是真果粒的牡丹荔枝花果奶昔。不仅有真实的荔枝汁，还有淡淡的牡丹香，能让冰沙的口感丰富有层次。再把砂糖和蓝长藤浆一起加热到遇水就能变硬的状态，倒进牡丹花形模具里面，撇除多余的糖浆，就能凝固成晶莹通透的糖花。也可以用其他糖浆做出不同的颜色，然后用真果粒牡丹荔枝花果奶昔加奶油打发成荔枝味超浓的奶油，非常适合搭配荔枝味冰沙，上奶茶爆汁和脆糖花装饰就完成了。还有个重点，这款真果粒牡丹荔枝花果奶昔，它低脂肪轻负担，只有1根香蕉的热量，夏天做甜品吃起来会更开心。我不是渣男，我哋下期再见。